Hello，大家好，我是 Henry。我今天要来做一个不是玩具的开箱。那我先很简单讲一下，说这故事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就是我最近其实开玩具开得很勤嘛，然后我就是有朋友不是玩玩具的朋友，他就看到我的开箱，他就问我说：“Henry， 我看你开箱的就是还蛮活泼，还蛮有趣的，你有没有兴趣帮我的朋友开就是音效卡的开箱呢？”那我其实当时还不太敢，就是接这项任务的，因为我其实。我是一个玩家，我很喜欢打电动，我很喜欢 Blizzard 游戏，然后我也花很多钱买过 graphic card。可是说实在的，我从来没有花钱买过音效卡，因为我自己觉得我不是对一个听声音是一个很敏感的人，所以音效卡是我第一次就是在开箱。那我当时其实很不敢接他这个案子，因为我怕。就是因为我知道台湾的人对3C 很讲究，所以就是开3C 的人通常都是很专业，可以讲出任何的跟别的产品不一样的，做 comparison 啊，做一些特别的调整啊什么。可是那些我都不会，我只是单纯以一个就是普通的玩家讲，想要体验一下不同的声音的玩家，然后来介绍这个产品。那当时我有跟就是给我这音效卡的 marketing 的人，他们就跟我讲说他就是希望我就是以一个不太懂的人，然后接触到这个音效卡这个东西，然后以一个不太懂变成有一点点懂的过程，然后来分享给大家。所以他不想要说以一个达人的方式来介绍，因为达人有可能你用达人的方式讲，普通人也听不懂。所以他说他希望我用一个普通人听得懂的人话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音效卡。那好吧，那先讲一下，我现在开始介绍咯。就是如果对音效卡有兴趣的人可以听听看，我自己是觉得是蛮有趣的，因为这个音效卡其实我玩了1个月，然后我玩完1个月我才敢开箱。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一开始还不太熟，我还讲不出来说它到底差在哪里，所以我是很认真的每一个功能都玩一下，然后玩了1个月以后，我来分享一下就是一个普通人对这个音效卡的感想。那好，这个是 Creative 出的，然后这个卡片叫做 Sound Blaster X3。它其实这个东西的卖点就是他们有出了一个特别的晶片，叫做 Super X5 这个东西，这是他们的主打的点。那这个 X5 的功能，它就是要让你在听耳机的时候，有一个你去剧院或是你去电影院听音乐或是看电影的感觉，有一个那种 surrounding 的一个你身临其境的感觉，就是最主要是要表达说你用耳机的方法也可以听到那种国家剧院的这种临场感。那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赶快来看一下这个实体吧。好，那打开这个 Sound Blaster 的音效卡长这样，它是个外接式的音效卡。以前我们对音效卡的认识应该都是插在那个电脑里面。那其实它这个音效卡就是主打说你到哪里都可以享受有这种高音效的质感，所以这个东西是可以插在笔电上面，就不用像说以前的那种传统式的音效卡需要插在 PC 上面，所以这个是laptop 也可以用，你只要外接式就好的。那它上面有3个按钮，第一个就是它是 audio balance， 它其实按得下去的意思，现在红色是因为没有接麦克风红色的关系。它按 balance 的话，就是它让你的游戏里面声音或是看电影的应该是游戏，因为你用 audio 的时候，你要不然是在录影，要不然就在打电动跟人家讲话，所以它按这个的话，它会让你的讲话跟你的那个游戏的声音会一个平衡，就是你可以听到你自己的声音，你也可以听得到游戏的声音，这样它做一个 balance。那另外这是一个 mode 它有3种等级，就是第一个是不要开，就是没有嘛，开有一个灰色，然后紫色，还有一个蓝色。它这里面的 default setting 是第一个颜色，这个是听音乐，然后这第2个是看电影，然后第3个是打电动。那这个东西可以改，我是另外等一下再跟大家讲。这个只是一个快捷键的一个用处而已。那这个也是快捷键，就是他们的那个 Super X5 的这个技术，可以，这个是没有开，然后这是有开这样子。然后那好，那我现在这只是因为音效卡就这样嘛，没有什么好讲。它是有2个接口，就是一个是接麦克风，一个是接耳机的。音效卡是这样。那我其实最主要的是要来讲它的软体的部分。那这边是可以开跟关这样子。那我们来讲一下软体的部分。它的软体我先讲它怎么接好了。基本上就是耳机就是这样接，你可以接耳机，那你也可以接就是音响啦，这样子。它接法是这样。那我等一下会介绍一下别的接法。那我们现在讲一下它软体的部分。好，那它其实在一开始要你就是装这音效卡之前，它会要你就是安装它的软体。它的软体有分 PC 版，上面就叫做 Sound Blaster Command， 你可以在官网上下载。然后它也有手机版，那我给大家看一下手机版是长什么样。它的手机版是像这样，这个 Sound Blast， 所以它这里开的时候，基本上它可以跟
跟你的那个 Sound Blaster 这音效卡做联动，所以我现在打开来就是我可以控制它。你看我这样子开，就是我开启了，这是它的那个 Super X5 的功能，然后我可以关掉，然后我 Equalizer 我也可以开跟关，就是我 Equalizer 里面我可以调我要的 mode， 所以你看我这样子在改的时候，它这个东西会同步啦。它会同步，它比较慢会同步，所以你可以用手机把它当成一个遥控器。那我来讲一下说，用电脑比较好讲，然后我给你们看下电脑的画面。好，我们来讲一下它的那个 Sound Blaster Command 的这个界面，最主要就是这个，它这个软体是需要靠这个就是音效卡来驱动的，就是你要插这个音效卡，然后才有办法开启这个功能。那它这个有一个 SBX Profile， 基本上你可以就是这样就开启这个按钮开启，跟你在那个就是音效卡上面你按按钮开启是一样的。那你可以选里面的你要选择哪一种，你可以选择你要听音乐。然后你可以用 Music Mode， 它这些都是 default 的，就是它已经内建好的，就是它下面还有 Dota 啊，然后还有 Fortnite 啊，就是它把一些主流的它优化过的这个音效的东西都已经弄好，所以你直接开这个就是可以，就是其实你比如说你要玩 Fortnite， 你直接开 Fortnite， 然后你就打，它就是帮你最佳优化好了。那如果你不相信它的话，你可以自己去调整这些参数 ，Surround 啊，就是环绕的感觉啊，然后那个 Crystallizer 中文不会讲，然后还有 Bass 啊这些功能。那你还可以听音乐，所以就是这些东西都是你可以自己弄、自己设定的。那这个 Equalizer 基本上就是你设定好你可以设定好你这个3个按钮的特效是什么。它这是原本就是 default 的，就是音乐 mode， 然后 music mode， 还有打电动的声音。所以如果你想要自己 customize 的话 ，customize 就是按快速键的这3个按钮的音效的话，你可以直接在这边 customize。然后，那如果你不是一个很疯的人，就是很疯音效的人的话，基本上你可以直接用它内建的这些来用。可能你想要单纯听音乐就听音乐，然后它还有 pop music 听 jazz 的时候有不同的音效。那我现在来讲一下说音效的差别好了。我把它分成3种方法来讲。第一个是music 的部分，我自己听的感觉 music 的部分，它是让你听音乐的时候，你的背景音乐，比如说你的吉他、你的钢琴、你人唱歌的声音，它都把它分得很清楚，就是有一点做区别、分离感，你不会让你说你的声音是混在一个层次的，它让你的音乐更有层次感，你可以听得出来每一段就是有属于自己的声音这样子。我用这样形容，我不知道大家听不听得懂，可是我能表达的大概就是这样。这是音乐部分，让你的听出来的声音很有层次感。那游戏的部分呢？比如说你按 Call of Duty， 它这个推荐这张卡的时候呢，它有特别讲到说，他们把那个音效卡的功能强化在射击游戏，也就是说你在玩，他说有一个功能叫做好像是Scout Mode 啦，这边有一个 Scout Mode， 它这边有一个 mode 可以直接打开，它就是 Scout Mode。他说这个音效卡有特别加强了这个 Scout Mode， 就是让你可以听到就是更远的人的声音。就比如说游戏里面的音效，大概就是可以听得到，比如说5公尺以内的人脚步声。可是如果你开 Scout Mode 的话，你可能听得到8公尺。那我在玩就是射击游戏的时候，我确实有一点这种感，就是会有听到比较远一点的声音。它把那个脚步的声音强化起来，强化到就是你听得到。所以，可是它强化的有时候缺点就是说，你听太大声，有时候你可能会不习惯它距离的时候，你会以为有脚步声，可是现在离你有一段距离。所以它这个 Scout Mode 你可以设定 Hotkey 来把这个 Scout Mode 关掉或打开。比如说你在躲起来的时候，你可以开 Scout Mode， 你可以听就是很远的地方有人走过来的感觉。那如果你在跑步在走路的时候，你不想有这种特效的话，你可以用 Hotkey 把它关掉。那这个是他在玩游戏的时候，他有特别强调说，他这个功能他把它强化了。那我在玩游戏的时候，我自己的感觉是说，他可以听到周围的声音，你可以听得到方向感，就是我自己觉得是他把方向感的功能强化了。基本上你戴耳机的时候，你可以听得到左边的声音是什么，右边的时候，你可以更清楚的听得到方位的不同。那这是我觉得这个卡片对游戏的影响，是它可以让你知道说每个地方发出来的方向感。那最后一个是电影的功能。那电影功能就是要让你深入其境嘛。那我其实开这功能的时候，我听到的感觉比较像是，比如说
我可以知道前面有一个爆炸，然后爆炸就发生在我正前方，我可以感觉到那些发生的事情，比如说开车的声音啊是什么，我都是在一个我好像坐在驾驶座里面的感觉，或者说好像爆炸现场的感觉，我会有一种我在里面的感觉，就是身临其境，就是好像就发生在我旁边，可是我没有办法，比较不像是说我听得到方向在哪里，比较像是说我在那个声音里面，就是这是看电影的，我可以用形容的感觉是形容这样。那现在讲到另外一个功能，就是这个 Super X5 的这个功能，它这边也是可以开跟关。那 Super X5 的功能呢，它其实主要是让你有一种家庭剧院的感觉。那你现在就会问我说，家庭剧的感觉跟你跟着看电影的 mode 感觉差在哪里？那我现在我跟你讲差在哪里好了。看电影的感觉，这个 mode 感觉，我自己用言语上的表达的话，它是有一点像是你就是在那个声音里面，比如说恐龙在你面前大叫，你可以听得到恐龙在你前面。那可是这个 Super X5 的感觉有点像是说你在电影院里面看电影，或是你在一个交响乐的一个国家剧院厅里面听交响乐。你知道我讲的那个不一样，交响乐的话就是你在那个环境下，你会有时候声音从前面发出来，然后你会弹到后面，你后面会有声音反弹过来，会有一个回音的一些效果。那这些效果我自己觉得说这个 Super X5并不适用于所有的东西，就是它可能比较适用于特定的某一些音效的场合，比如说像是看电影的话，它可能比较适合就是那种比较浩大场面的那种电影，比如像《侏罗纪公园》啊，然后或者是《星际大战》那种需要那种砰很大声的那种爆炸，还是更磅礴的感觉，用这个 Super X5 效果会很明显，就好像你在看电影那样。那可是如果你用这普通这种 movie mode 的话，比如说像说两个人的对话好了，你在家里面你在看那个 Marriage Story 的时候，看到两个人在吵架，你想要在那个里面感觉他跟他吵架，那你可以看用这个 movie mode， 你可以听得出来说我就在你前面在跟你吵架，太太在左边，先生在右边，然后跟你吵架，这种感觉你是感觉出来的。可是如果你用这个 Super X5 的 mode 的话，你会觉得有点奇怪，因为这个感觉就有点像是电影院那种，就需要有一种那种很磅礴的那种感觉。可是你说在那种比如说小家庭吵架这种感觉，它就不需要用到这个功能。所以这个功能见仁见智，就是你要自己去感受到你喜不喜欢。那我觉得我用功能音效方面的解释大概是这样。那我希望你们就是有听得懂。那我再来讲一下说另外的功能好，它另外的功能就是有说这个卡是可以插在游戏上面的，所以我有试过插在 PS4 上面，我有插在 Switch 上面，然后我现在跟大家讲一下这东西要怎么插，然后跟我感觉到的差别。好，这是我的那个 Sound Blaster 的接法，就是我这个 USB 是接在我的那个雷蛇的键盘上面，因为我这个键盘有接到我的那个音源跟喇叭，然后我前面这边是有另外买一条线，因为你知道现在的那种电竞的耳机都是一个筒有支援那个麦克风跟耳机，所以我需要买另外一个分流线去分成就是麦克风跟耳机的部分。这算是一个小小的缺点，可是这可能不算缺点，就是你要买一条线才可以做这样分流，要不然它没有办法一个孔插上去是感应不到的。那我装法是这样，那我有时候会另外一个装法就是会把这边拔掉，然后直接接我的那个音响，这样直接插上去。对，那这是我的那个电脑的装法。那我这个插在 Switch 上面就是这样，就是这条线直接接在这个 dock 就可以。然后它的游戏会自己会侦测，它会自己侦测那个特效，然后把声音就是变到耳麦这边，你不需要做什么设定。然后如果接在 PS4 上面的话，也就是很简单，就是接到这边就可以了。然后可是 PS4 它需要在里面设定一下音源输出，你需要到一个 audio 下面一个 audio 的地方，然后把音源输出调成，它会侦测到这个 Sound Blaster， 你要选那个 Sound Blaster 才有办法开启 Sound Blaster 的这个功能，这要特别注意，就是要调一下，不要说它坏掉，这是需要调的，让大家知道一下。好，那我最后我要来做一下一个总体而言的评测，讲一下这个东西好不好。可是我跟你讲，其实音乐这种东西是见仁见智，就像买电竞键盘也一样，就是你买机械式键盘，有人觉得超好用，10个人说超好用，可是如果你不喜欢那个机械键盘的那种打字的感觉，所以对人而言就是不好用。所以说对音效卡来说也是这样，如果很多人觉得很好用，可是你自己必须看完 review 以后自己去体会一下，说这种东西到底适不适合你，就这些效果到底你喜不喜欢用这样子。那
我先讲一下缺点好了，缺点就是第一个就是如果你的耳机是有附麦克风的话，你必须要再买一条分流线，这样子分流，然后把它分成2条，你才可以就是有讲话的声音跟有听音乐的声音，这比较麻烦。第二个，我觉得第二个缺点是说，其实这个音效卡它主要是推荐给戴耳机的人用，他希望让听耳机的人有享受环绕效果这种家庭剧院的感觉，所以它这个东西是设计，我自己觉得是设计给耳机的人用。那当然说它的后面也有很多个洞是你可以真的去插环绕音响的洞，可是因为我没有环绕音响，所以我没有测试后面的关系。可是如果说就前面而言的话，如果我直接去插那种电脑的这种就是双声道喇叭的话，我听的声音其实是有点奇怪的，那个奇怪的感觉就是我不会讲，就是他很想要用环绕，可是环绕它又只有两个喇叭，所以你出来不了那个环绕感觉，你反而会觉得那个声音会混在一起。所以我自己是觉得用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你要插耳机的时候，你用效果会比较好，对。就是看喜欢用耳机的人这台会比较好，这台比较适合。那我现在讲说它好的部分好了，那好的部分很多啊，就是你可以 customize 很多东西啊，然后你可以用快捷键，然后你还可以把它用在电动上面。那我自己测试的感觉是，我在 Switch 上面玩了2个游戏做测试。第一个是那个 Cuphead 的话，因为它的那个有一个卡通的音乐在背后，所以你可以听得到那个音乐的层次感，然后跟游戏射的那些子弹是有层次是有分出来，所以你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说，你插完这个音效卡之后，你可以听得出来它的音效是有加强的，是立体感变重，然后方位感变重，层次感也变重。那可是我换了另外游戏，我换了大乱斗以后，我不知道大乱斗的音乐怎么样，可是我在打的过程中，我开了8个人打，然后我自己是觉得开了这个卡之后，没有明显的立体的感觉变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个卡可能是用在某种游戏效果会明显，某些游戏效果不明显。在大乱斗上面的话，我觉得效果是还好。然后我那个 PS4 的时候，我测试了战神 God of War， 那 God of War 的效果就也很明显，就是会有那种，比如因为我之前我玩过，感觉是我走在瀑布旁边，我可以很清楚听到瀑布就在左边，然后左边的声音很大声，它那种感觉不是那么简单说哦，我听得出来瀑布在左边，我听得出来的声音是说瀑布的声音在左边，可是它的声音大声大到说我有一点就是它我在右边的声道我也听得到瀑布声，就感觉说我离那个瀑布很近的那种效果是。方位感也有，可是它可以让你身临其境在那个环境里面，所以我觉得说在玩游戏方面的话，这个东西是确实有加强到的。那再来就是讲说这个东西这是在 PC 上面，然后 PC 上面就我刚刚讲的话，可以 customize 很多东西，然后你可以用快速键切换你想要的感觉，然后你看电影的时候你就调看电影怎么样。那我觉得这个卡喜欢的人可以来玩玩看，可是我必须要强调，这个卡并不是说。你装了这个卡你就无敌，你什么效果听都会觉得很厉害。就基本上因为东西是要搭配耳机的嘛，所以你耳机烂的话，基本上也效果可能会减半很多。所以如果说你要我考量的话，第一个优先考量投资，第一个先去买一个好的耳机，第二个才去买音效卡，不要先买音效卡再去买耳机。这样子的话，你可能会在玩音效卡的时候，你就对这音效卡失去信心了。所以。我另外一个我要讲到耳机，我要讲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它这个那个 Super X5， 它有一个功能，就是你在装这个东西的时候，它需要你安装一个 App 在你的手机上，然后它会用你的 App 去照你耳朵的耳型，然后它可以勾勒出你耳朵的形状，然后帮你直接用软体的方式帮你。optimize 优化就是你听音乐的体验，可能每个人耳型不同，耳的距离不同，你听到的感觉也会不一样，所以它这个部分很酷，它说会帮你优化。那怎么优化我当然讲不出来啦，就是说它有优化的功能。那再来是它这个 app 里面，它会选好说你要用什么耳机，你先要戴什么耳机，你就在 app 里面就先选好说你的耳机是哪一个 type。像我就是我承认我耳机很烂，我耳机是这个 Beats 的耳机，那它里面有这个选项可以让我选 Beats 耳机，它就是优化成说适合这个耳机听的方法，那就是几个我觉得它很酷的 customize 跟这种还蛮人性化设计的部分，那就这样。那大概讲完就是这样子的，那喜欢的人可以去买来玩玩看，这东西没有很贵，好像3000多块4000块而已。如果有闲钱的话，可以买来玩玩看，然后跟我分享说这个东西对你们来说怎么样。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加分的东西啊，我会一直插着它，一直使用它，然后自己慢慢的调整出我最喜欢的感觉。那评测大家都这样，希望大家会喜欢。那
如果觉得说我开3C 产品有点奇怪的话，那你可以给我点意见，说叫我不要开3C，以后就开玩具就好之类的。那希望大家会喜欢咯，拜拜。